我老公不是老抠门了吗？总是舍不得花钱。今天呢，就让他看看我微信里面的余额，看看他是啥反应。他不是一直想要换什么豪车吗？今天就满足他，就这么豪横。老公，你在干嘛呢？看投资啊，你看过这样吗？你现在是不是对咱家车不满意啊？没有啊，还可以啊。你现在想不想换辆车啊？换车？给你两个选择，玛莎拉蒂或者保时捷，你喜欢哪个？明天咱就去买。我怎么突然觉得好冷啊？冷？那你开空调啊，咱家有钱，开。开空调没用，主要是风太大了，吹的。你这话说的。你是不是在白日做梦啊？还是梦没醒啊？哎呦我的妈！你不信是吧？我肯定不信啊。我今天就跟你摊牌了，我不装了。我告诉你，我做自媒体两年赚了不少钱。你那个头条赚那么几个钱，我又不是不知道。那是我对你有所隐瞒，我做了点手脚，你根本就不知道。是好消息还是坏消息啊？好消息啊！明天带你买车，你说好消息还坏消息？真的假的啊？给你看啊，这是我微信啊，看吧，里面有多少钱？那不就是8万多吗？啊，吹什么牛呢？你打开看看，到底多少？80万 啊？对呀、你这钱哪来的？我不跟你说做自媒体赚的吗？自媒体能赚那么多？你该不会是做什么坏事了吧？这点都不相信你老婆，天天跟你在一起，我会去做什么坏事？再说有什么坏事能赚这么多钱？啊？那你难道中彩票了？你真厉害，一下子就被你猜到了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那你看嘛，不是上面有钱显示吗？难道骗你的？那还买什么车啊？我们去买个房子。怎么，你不要车了？买什么车？车是贬值的，对吧？我们去再买一套房子，以后浩浩长大了都能住。现在不错嘛，有经济头脑了。一直都有，好不好？我以为你就喜欢车。喜欢归喜欢啊，生活还是要实质点的啊。那我明天早上就去。可以啊，那我要不就先转个50万给你，付个首付啥的。转给我啊？那当然了，明天我带你去嘛，你去付款嘛。太好了，是不是给足我面子对吧？对呀。啊，那你转来，钱给你转过去了啊，50万。真的？真的吗？骗你啊！我还从来没有收过那么多钱呢。那你见见大世面啊。怎么没有啊？不可能，我都转给你了，看到没有？那我没收的啊。你可能网速太慢了吧。我开个无线。还是没有啊。是不是金额太大了，他到不了账了？怎么可能啊，啊，你转出来成功了就会到账的。你笑什么？我没笑。你是不是骗我啊？没有。手机拿来给我看。不是微信的啊，那是软件做出来的图啊。啊，干嘛你干嘛好好的骗我啊？我让你感受一下有钱人的感觉。我说没啥好感受了啊，拿假的来骗我、我是想让你明白没有一夜暴富的道理，知道吗？我要你明白，我自己不懂啊。